大家好，我是兰兰。我今天呢又上平房来哈，主要就是这床单儿啊，我想拍一个这个床单儿，因为过来好几天了，到这边已经好几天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答应我妈呢，下午呢去给她送一个电风扇，给我爸呢送一个做水的一个小杯子，然后呢再带他们吃顿饭啊，然后看看家里那边有什么事儿没有，所以我就过来了啊。有人评论区说：“兰兰你就离不开张哥，你看看人家昨天刚来，你又追他屁股后头去了。”我哪至于呀？不是像你们想那样啊！你看这做视频，有时就是你就是希望哈，这个评论区留言多，这样不能互动吗？留言少呢，你就特清静；留言多呢，就有的时候吧，就是正反面的意见都有，就觉得自己吧，你要没有点主心骨的话，你可能就给带跑了。反正我也差不多都挨条看了，就是昨天跟闺女嘛，就是我让她帮我办点事儿，她不是忙工作嘛，就没管。后来我们俩呢，就我想让她帮忙，她就当时帮不了，我们俩就闹得不愉快。然后有很多人就说我，要说孩子工作重要是吧？那你想让孩子没有工作，你养着他吗？是吧？你这孩子有工作，肯定他得先紧着他的工作，然后才能忙你的事儿啊。再说你求别人是吧？你做自媒体，你用电脑，你为什么自己不学呢？反正也有的人支持我啊，就觉得哎，孩子现在都是自私哈，家长平常不用你，用你吧，你还挺哈，就老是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，可能也有很多家长跟我有一样的这种遭遇哈，就向着我说话，我觉得各占一半儿吧。然后也有的人说你反思一下你自己哈，其实。我到今天晚上，我刚坐在这儿之前，我都没有认识到我的错误，而且我今天呢就不回去了。我们家老二下午4点多钟哈，就给他爸打电话，不敢给我打电话，就问我妈回去吗？回去吗？因为我回去他有饭吃啊。我说我不回去，啊，我也想哈，真是费力不讨好的，因为觉得自己对嘛，那气儿没顺嘛。结果一问老二吃的什么呀？吃的拉面。我们要不回家给他做，他就在外边吃碗拉面，就这样，就凑合了。其实家里菜肉什么都给他弄好，鱼什么的都有，可不是嘛？你回家还得现焖饭，是不是？买馒头他也是吧？他也想不起来。但是呢，就在刚刚啊，我突然间就有点儿怎么说呢？就有点儿想通了，就觉得自己做的呢欠妥。其实我当时就纠结吧，就是你孩子特别忙哈，你可以好好说。你说妈，我现在特别忙，我过1个小时以后我来帮你完成这件事儿，你不就让我心里踏实吗？因为这件事儿呢，我前几天就跟他说了，他就一直拖到现在，就商家一直在催我哈，让我上传视频。为什么我就突然间就意识到了，就能够跟他同频共振了呢？就我们家老张洗澡。他在外面，因为隔着一个门嘛，就特吵。我说我要录视频了，因为录视频你得集中精力，是吧？要不然有点动静，你想说着哪儿你就忘了。所以呢，我有的时候愿意一个人待着，就是你一个人思考问题的时候，旁边也没人打扰你。然后你包括学习也是，你旁边老有人，你怎么哈？为什么有人说是吧？你学点东西，趁你没孩子的时候，你有孩子，天天闹哄哄的，你干什么你都干不下去。他洗澡就特吵，完了我就提醒他，我说你别老出声。你别老咳嗽，他还特爱咳嗽，他不是有咽炎吗？他说我就不愿意让你在这儿哈，啊，你这人家都不能出点声儿啊，出点声儿你也不干。哎，他这么一说，我突然就意识到哈，你看他出一点声音就会分散我的精力，特别干扰我做一件事情。那我就反过来想，我昨天晚上可能老大正在很注意力集中的做他的一件事儿，那我一会儿问他一遍，一会儿问他一遍，他肯定就会。很烦，就像我刚才很烦他一样。哎，我突然我就觉得哈，我就意识到，哦，那问题的根源还在我呗。有人说了，你们家没事儿，就你要没事儿就没事儿，一切事因都是因你而起。我有时候挺委屈，就觉得我老在帮助别人，等我需要帮助的时候吧，没人理我茬儿。有人说哈，那个兰兰，没有人要求你把孩子生到这个世上来，你生下他了。你就道德绑架，你就要求他怎么样对你。可是你生他的时候，你跟他商量了吗？哎，我觉得说的也对。我呢就想哈，你看，只要别人我身边的这些亲人谁说有病了，哎呦，
就说哪儿不舒服了，我就特别的入心，哎，我就老惦记这事儿，我就想着怎么带他看病，怎么给他弄好了，哈。那我妈我爸就甭说了，那孩子也是，哎呦，一说哪儿不舒服了，我就开始买好吃的给做饭。但是当我有病的时候，没人理我这茬儿。所以真的就是也可能是比较缺爱吧，就缺关心吧，就觉得自己付出了那么多，就是为了别人，就是为了我的这些亲人哈。啊，我真的是无论是哈各个方面啊，都挺全身心的投入。等到他反过来我需要他们的时候，他们就不是这个，真的有时候自己挺想不通的。那可能有说，那你怪谁？怪你自己呀、啊？人家没让你付出那么多呀，你愿意呀？你付出了爱，你又想收获同等的爱，这不太可能啊，是吧？你追求完美，你想努力的每天都在追求完美，任何事你都希望能够做到尽善尽美，那你不能这么去要求别人呢。所以我为什么现在不愿意跟人打交道，不愿意和人接触，我就愿意一个人在这儿待着。哎，你们说回家做饭去吧，嗯，孩子不能没人管。我们家今天我们家老二给他爸就是发那群，我们老大不退群了，然后就剩我们仨人了，跟他爸说，爸呀，你快点回来吧，让我妈还是回去吧，我妈刚回来一天都吓死了，不成了，投降降了，我们就这样。我这热脸那贴人凉屁股，你说你们还非让我回去干什么去？你说一听孩子吃拉面吧，心里还挺不舒服，可是我这脾气呢跟他们又处不到一块儿。哎，到这儿来，老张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都快成了无家可归的人了，有家不能回了我，我怎么这么讨人嫌呀我？行了，就分享这么多，再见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